完全进入你们刚才表演这个医院见闻这个作品当中，被你们的表演所感动。感动的有几方面，一方面是两位主演还有这位助演，你们真诚的表演让我感动，我觉得你们真的很松弛。第二感动就是你们演了这个故事，我想不但的温暖了我们三位，同时也温暖了在座的还有电视机前的所有收看组团上春晚的观众朋友。齐小彪长了个坏人的模样，却演了一位好人，而且你的表演非常非常准确，你把握的无论是动情点包括你前面的表演都非常非常棒，你是一个很难得一见的一个很好的一个演员，非常好，你演得非常松弛。再说老太太刘畅上，我觉得主演你演得也非常好，角色把握非常准确，我向你提着一个合理的一个建议，你上半身演的是有点给人感觉70多岁老太太，但你下半身演的是那个有点像20多岁小姑娘，因为你上下整个上下的不协调，我觉得啊，我可以上台示范一下吗？来来来，哟，欢迎欢迎，真的我。你看你上台、啊、真的很难得有导师，我觉得上感觉好像岁数很大了、啊、哎，很大，这个感觉是对的，因为你演像你这个你现在演这个角色的年龄段应该是70多岁，孩子在外边是30-40岁，事业是很成功的时候，没错，因此说你演的这个70多岁你应该脚吧，脚应该是慢一点，你脚应该慢一点，这样走的就像了，你现在、哦、你现在咋演的，你现在演的这样演的，上边很老，上面很老，下边很年轻。啊，就这个是对角色是有损失的，有损失的，是吧？我可以回去了吗？可以，谢谢，谢谢潘老师，谢谢。